梵蒂冈电台讯，教宗方济各2014年12月31日主持天主之母节第一晚祷，举扬圣体，并吟咏谢主颂，向上主表达年终感恩。他说，时间并不是一个与天主毫无关系的概念，因为天主在历史中启示了自己，因此时间被基督触摸，成了拯救的时间。当天礼仪谈到时期的圆满，而教会教导我们要在年终时反省。今天我们在一年的结束之际，应该赞美天主，并祈求天主宽恕我们。赞美天主，首先是因为我们领受了一个大恩典，天主使我们成为他的子女。教宗方济各元月一日在圣伯多禄大殿主持隆重感恩祭，庆祝至圣天主之母节，为世界和平祈祷。他在弥撒讲道中强调，若没有天主之母，就无法了解耶稣，不可将基督与教会分开，因为教会如同玛利亚那样蒙召向众人表达他的母性。教宗表示，在玛利亚和耶稣之间有一种极为密切的关系，如同每个儿子与自己母亲的关系那样，而且基督和他的母亲是分不开的。玛利亚与耶稣如此的结合在一起，因为他受到母性经验及与圣子亲密关系的滋养，从耶稣那里获得了内心的认识和性格的认识。教宗方济各在1月4日主日诵念三中经活动结束时，宣布2月份教会将有20位新枢机，新枢机将在2月11日的枢密会议上领受枢机红帽，并于隔天2月15日与教宗共进弥撒大典。教宗方济各1月6日上午在圣伯多禄大殿主持了主显节隆重弥撒，他表示，贤士们为我们指出进入奥迹的道路，寻找天主永无止境。当天各国驻圣座外交使节团按照惯例参加了礼仪，生于圣母玛利亚的婴孩降生人世，不仅是为了白冷城牧人所代表的以色列子民，也是为了东方贤士所代表的全人类。贤士代表了全世界以宗教和哲学寻找天主的人，贤士们寻找真光，他们看到星光的标记，对其做了阐释，然后启程不远万里地寻找他。教宗解释说，是圣神在召唤他们，在这旅途中他们必将亲自与真天主相遇。教宗继续说，贤士们是皈依真信仰的模范，比起权势的外在光辉，他们更相信天主的良善。因此我们应该自问，天主藏身于怎样的奥秘中，哪里可以遇到这奥秘？教宗回答说，战争、剥削儿童、酷刑、武器贸易和人口贩卖的事在我们身边发生，耶稣就临在于这一切现实中，临在于这些环境中受苦的每一位弱小弟兄姊妹的身上。教宗方济各元月八日上午在梵蒂冈接见了世界各地雅兹迪团体的代表们，率领代表团的是全雅兹迪人领袖塔赫辛、赛义德、阿里贝格和他们的最高领袖赛基赫卡托。在伊拉克，雅兹迪人和基督徒均为少数派团体，自称伊斯兰国的圣战分子粗暴地逼迫他们离开尼尼微平原。教宗方济各1月8日早晨在圣马尔达之家主持弥撒，为巴黎枪击案的受害者祈祷。他在当天的推文中也呼吁众人为巴黎祈祷。教宗在弥撒开始前表示，昨天在巴黎发生的枪击案令我们想到人是这么残酷，无论是孤立的恐怖主义还是国家恐怖主义都如此残酷。然而恐怖主义的残酷是人的所为，让我们在这台弥撒中为这残酷的受害者祈祷，多多祈祷。
我们也为残酷的人祈求上主，使他们回心转意。Il Santo Padre dà ora inizio all'udienza generale che introdurrà con il segno della croce e il saluto liturgico. Prepariamoci ad accogliere la sua parola e ricevere la sua benedizione. Nel nome del Padre, del Figlio e dello Spirito Santo. La pace sia con voi.Dal Vangelo secondo Matteo. 攻读圣马窦福音。Al vedere la stella, i magi provarono una gioia grandissima. 他们一见到那星，极其高兴喜欢。他们走进屋内，看见婴儿和他的母亲玛利亚，遂俯伏朝拜了他，打开自己的宝匣，给他奉献了礼物。即黄金、乳香和末药。他们在梦中得到启示，不要回到黑洛德那里，就由另一条路返回自己的地方去了。以上是天主的圣言。cari fratelli e sorelle, buongiorno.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午好。今天我们继续关于教会的要理讲授。faremo una riflessione sobre la Chiesa Madre。反思一下慈母教会，教会是母亲，我们的慈母圣教会。这几天，教会礼仪把天主之母童真玛利亚置于我们眼前。元月一日是天主之母节，之后是纪念贤士来朝的主显节。圣使马窦写道，他们走进屋内，看见婴儿和他的母亲玛利亚，遂俯伏朝拜了他。是圣母在生了圣子后，将他呈现给了世界。他把耶稣给我们，他为我们展示耶稣，他让我们看见耶稣。continuiamo con le catechesi sulla famiglia, e nella famiglia c'è la madre.我们继续以家庭为题的要理讲授。在家庭里有母亲，每个人都有母亲获得生命，而且在一生当中，他的人性和灵性培育几乎离不开这位母亲。La madre però, pur essendo molto esaltata dal punto di vista simbolico, tante poesie,有许多诗词，许多富有诗意的美好事物，都对母亲赞美有加。viene poco ascoltata e poco aiutata nella vita quotidiana。可是母亲虽然备受赞美，却很少得到聆听，她在日常生活中也很少得到帮助。人们很少重视母亲在社会中的重要角色，反而经常利用母亲乐意为子女牺牲的精神，以便节省社会开支。
在基督徒团体内也有同样的情况，母亲的应有价值时常不受重视，她很少得到聆听。即使耶稣的母亲位于教会生活的中心，母亲随时准备为自己的子女，而且也经常为别人的子女做出许多牺牲，他们更应该得到聆听，需要更加理解他们为能胜任工作、留心并热爱家庭而每日进行的奋斗，为使他们获得更名副其实的解放，需要更好地了解他们渴望什么。母亲和子女总是有问题，总是有事情要做。我记得在家里时，我们一共有五个弟兄姐妹，一个让母亲做这事，另一个又让她做那事，可怜的妈妈忙个不停，然而她感到幸福，她为我们付出很多。母亲是阻止自私个人主义最强烈的解毒药。个人意味着不能被分开的个体，母亲自从怀孕生子养育子女的时刻起则被分开了。他们最憎恨杀死他们的儿子的战争。很多次我想到想到那些接到信件的母亲们，信上写道，您的儿子为捍卫祖国而阵亡，可怜的女人，蒙受多大痛苦的母亲啊，他们在见证生命的美。奥斯卡·阿努尔夫·罗梅洛总主教说，母亲的生活好似母性殉道。总主教在为一位被死亡大队杀害的神父举行殡葬弥撒时，引用《范尔大公文献》中的话说，每个人都应该准备好为我们的信仰牺牲，即使上主没有赐予我们这个荣誉。献出生命不仅意味着被杀害，献出生命拥有殉道精神也是尽义务，默默无闻祈祷，忠实地履行职责，默默地善尽每日的本分，一点一滴地献出生命。是的，正如一位母亲那样献出生命，毫无畏惧，以母亲殉道的朴实心态怀胎生子，慈爱的养育照料孩子，使他成长，这就是献出生命，这就是母亲，这就是殉道行为。做母亲不仅意味着给世界生下一个子女，也是一个生命的抉择。一位母亲选择什么？一位母亲的生命抉择是什么？一位母亲的生命抉择是选择献出生命，这是伟大的，美好的。一个没有母亲的社会将是个无人性的社会，因为即使在最恶劣的时刻，母亲也知道时常见证温柔、献身和道德的力量。母亲 trasmettono spesso
anche il senso più profondo della pratica religiosa。母亲们也时常传递宗教信仰更深层的意义。在孩子学会的最初祈祷和最初前进举止中，铭刻着一个人生活中的信仰价值观。È un messaggio che le madri credenti sanno trasmettere senza tante spiegazioni。这是有信仰的母亲们不用多加解释便知道传递的讯息。这些解释随后会来，但信仰的胚芽就在那最初极为珍贵的时刻生根。若没有母亲，不但没有新的信徒，信仰也会失去其大部分朴素且深厚的温情。教会是我们的母亲，我们的母亲，我们不是孤儿，我们有一位母亲，我们有圣母和慈母教会以及我们的母亲，我们不是孤儿，我们是教会的儿女，我们是圣母的儿女，我们是我们母亲的儿女。极可爱的母亲们，谢谢，谢谢你们为家庭做的一切，为献给世界和教会的一切。可爱的教会，谢谢，谢谢你是我们的母亲。玛利亚，天主之母，谢谢你让我们看到耶稣。我们为在座所有的母亲热烈鼓掌。Pater noster, qui es in celis, sanctificetur nomen tuum, advenia regnum tuum, fiat voluntas tua, sicut in cielo et in terra, panem nostrum.Dominus vobiscum, et cum spiritu tuo, sit nomen Domini benedictum, ex hoc nunc et usque in saeculum, adiutorium nostrum in nomine Domini, qui fecit caelum et terra, benedicat vos omnipotens Deus, Pater, et Filius, et Spiritus Sanctus.